姐，我晚上能不能去您家蹭个饭？你吓我一跳，你弄啥的是？我们是拍视频的，记录生活。我正干活的，你上那边问问吧。哦，好好好，那打扰您了啊。哎，好，大哥，您家晚上做晚饭吗？干啥的？我们是拍视频的。你故意不像本地人呢？哦，我们今天才刚到驻马店这边，我给您看一下，这个是我的账号啊。有人搞推销了有个？不是搞推销的。您看我晚上能不能在您家蹭顿晚饭？那行啊。哦，真的耶？家常便饭。哦，大哥你太爽快了。大哥，咱这里是干什么的？我看有鸡有兔子啥的。种的金银花，要不要参观一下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你外地啥地方的？江苏宿迁。那么远啊，我们那里其实也是种苗木这一块比较多。哦，这些都是你的？啊，我的天哪，这么大，那得有多少亩啊？50-60亩吧。这鸡平时就是种在这里的是吧？吃的金银花长大了。哦，我那好鸡。没有2个客人就。这不刚刚那个大姐吗？嫂子，您看兜兜转转，我还是到您家蹭饭来了。搞个小兔吧。兔兔这么可爱，怎么能吃兔兔啊？我会不会太奢侈了，大哥？咱没事，随便搞点家常便饭就行。炒个这个大白菜也行，这个不杀它了，太可爱了，这不忍心啊。这狗好像是阴阳眼哎，它2只眼睛好像不一样，看到了吗？大哥，炖这个鸡一般要多长时间啊？大概1个小时左右吧。我先出去忙一会儿，好不好？行，好啊，我别走远了啊。哦，不走远，我待会儿就回来。蹭饭也不能空着手啊，咱们去买点东西。你们这里牛奶怎么都是2箱一提的？这个只有河南才有。火腿肠还有礼盒装的，你们这里真洋气啊！你这东西干啥了？哎呀，这个应该的，我来蹭饭，我能空着手来蹭饭吗？你这能多不好意思。哎呦，大老远出来了也不容易，在外边。有没有我能干的活啊？洗菜的，摘菜，洗菜。这个全部绿色无公害的。哦，这个啊，咱自己种的，没有打这个任何农药。咱这个鸡卖的话得要多少钱一只啊？1年多的鸡都是100块钱一只，然后2年多的是150一只。这就是自己养的鸡下的吗？下的。哦，就他下的。我这是让他一家都团圆了。来了2天河南话我都学上了。那你家哪来的？俺家河南的。真的，这个鸡蛋香就是比我们平时在超市里面买的那个鸡蛋香得多哦。倒了。就鸡汤里面这样放吗？别倒了就行，倒了今天晚上就醉了。哎呀，万死莫赎啊！那今天晚上就喝这个吧。大哥，咱家常便饭喝5粮液。按家乡的规矩啊。喝一杯再吃饭。遇到就是缘分，大哥。来，这一杯。哎，我听说过河南鱼头酒，来了河南看不到热菜，就上8个凉菜。对，看到热菜就算是酒量大了。我不客气了啊。这个鸡调料就放了盐啊，没有放别的。我自己一直在那煮着那个底锅，那香气噗噗的往外飘，跟咱们平时在超市里面买的那些鸡味道就是不一样。那当初你怎么会想到种这个金银花呢？是村里面有谁在种吗？也没有人种，俺是第一批过来的。第1年种就挣钱了吗？没有第2年挣钱。我跟你说的俺那结婚那是一样，家里面就3间瓦房，旁边1间给我留着俺俩做的婚房，连家具都没有。以前穷，他家穷得很。那刚哥说你是以前还是校花，那你是图啥呢？图人吧，开始也是不愿意，他是硬追的，最后图人。这样子是吧？以前都是种那3亩地，挣点钱买点扩点，挣点扩点都是扩到现在的规模都是这样。从那时间里没有到现在，家里房也有了，车也有了，儿女双全。那看来种这个金花还是挺挣钱的。利润空间还可以吧？说得好淡定啊。第1年当时是投了多少钱？一共这下来是投资了1万块钱左右。第2年挣钱了又扩了10亩地有，那现在1年都搞了10几万。咱们外面有这么多亩这个金银花，你像到采摘的季节的话，应该是需要很多人手吧？咱们这个没有办法靠机器，没有采摘花全部靠人工。咱们这边的人工工资高，这个采摘是按斤算的，多了多了。岁数大一点，你像那60、70、80那老太太，他们一天都能搞个就是
90块钱左右吧。那我刚刚一路走过来，我发现还有好几处就是种植的基地。那是我们几个朋友的，也是那时间我种时间他们看到一直在跟着我，也算是带动了一方经济了。他这个找你来学，你收钱了吗？收啥钱呀？收钱那都一样，俺的同学光屁往那长到大的，1分钱没有收，并且的我一个人做吧，我也做不强做不大，所以说我带动身边的一帮的朋友，乡里乡亲，把这个东西给它做强做大。你现在的中国这个金银花，目前的3大产区，一个巨鹿，一个凤丘，一个山东，我想把西滨创造第4个产区，金银花种植基地。哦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那我来学要收多少钱？你来学免费。哦，真的、啊，真的。我不知道咱们西平有没有什么支柱型的这种产业？没有，没有啊。那我相信你的金银花就是下一个西平县的这个支柱型的产业，政策还是比较好的。我们身在红旗下，长在冲锋里。这个说实话，这个鸡是真香啊！完了，我给你逮2只。我逮2只公鸡，我吃都吃了，我还能拿呀？不好，这样回去品尝一下。